好，今天呢要来跟各位分析的就是，当然就起先我们会先看一些目前我收集到网络上能够找得到大部分的常见的炸机的情况，而且重点是呢，这些炸机蛮大部分是老手炸的，然后他们会因为在过去我们使用这一台就是 FPV， 它的操作方式跟传统的 FPV 有些不同的地方，所以就想说借由今天来帮各位分析一下。然后顺便说明一下，说到底 M 模式是怎么飞行？想问一下在座，你的目前有在户外飞过 M 的吗？3个都没有啊，模拟器都有试过啊，搞得清楚怎么转弯吗？搞得清楚，大概知道怎么转弯的。它其实是有些诀窍的，不过我等一下再跟各位说。我们现在做一些常见的炸机分析好了。然后因为这一台呢，其实我觉得它很棒的是，它在起飞跟降落的时候，其实你可以跟空拍机一样。所以我会建议，如果你即使真的是 M 模式的话，你未来如果真的飞很习惯 M 模式了，如果真的很熟悉啦，你是可以把像我有一支影片所讲过的，就是你可以把左边的油门给放松掉。我觉得只要你是像，我觉得我自己都还不够熟，所以我自己的摇杆都还不会把它放松，因为至少我在切回就一键刹停或切回 N 跟 S 的时候，它可以悬停，因为它会弹到中间。但是如果你的遥控器是放松的话，那如果你的摇杆只要往上一点点，你切到 S， 它还是会一直往上飞。因为它卡在那边，然后因为它中间点，有些传统的 FPV 摇杆，它会有一格一格的感觉，会有那种咯，所以你可以知道手感就可以知道说，中间点在这，但是 DJI 的没有，所以就变成说，如果你真的是切回 S 模式或者 N 模式的时候，然后摇杆又是放松的，你真的不知道你的摇杆现在在回中还是在52%或者45%，你只要不是在50%，它都会上升或下降，所以我觉得正常来说呢，先不要放松比较好。那未来如果你真的放松的话呢？我们的等一下会看到有几个炸机都是它降落之后，然后它那边弹，然后整个翻掉，然后就开始变全速转。我们先讲它翻过来全速会转的原因，是因为它会尽力的还是想要把它回正，因为你的右手我们讲的是美国手，如果你把右手放开的时候，它是努力的想要回正的，但是它炸机的时候翻掉，它不像一般的空拍机，我们空拍机反过来的时候它一定会停降，但是这一台呢它是不会的。等一下哦，调一下电风扇，太热了。好，所以它这一台只要反过来，它会全速的去转。所以在福德坑，大家看另外一个烧掉，它就是全速反过来的时候呢，它一般已经吓傻，想要靠背，然后根本不知道怎么停掉，它就那样转。然后除了那个超级危险，如果今天它是撞到人，它大概可以把一只手臂可能砍掉一半。我真的不夸张，如果是全速那样转，然后打到人的肉的话，所以超恐怖。但是当下呢，它飞机又是不会停桨的，所以目前的做法是呢。我们先讲正确的停桨方式，它也是停得掉的，而且它有些人在抱怨说，怎么这么危险？其实你在飞 M 模式的时候啊，我们一键刹停是左边按一下嘛。那如果有时候你一紧张，你可能按成右边，那你好死不死连按2下的话，它就是直接停转。所以如果你今天飞，觉得要撞了，你右边按2下，它直接不转，然后自由落体掉下来，而且是没有办法重新启动的。那其实这不能怪它，我觉得这是正常的，因为我们传统的穿越机的摇杆是一个拨杆开关，你只要你一紧张，你拨错也是一样断电掉下来。那 DJI PV 是任何时候在 M 模式下，就不管你油门推多少哦，你只要连续按2下，它就是停转。所以呢，先记住，就是各位未来炸机的时候，第一步就是先连按2下，或是你觉得我们一般讲，我们普通的穿越机，如果真的要炸了，我就是先断电，让它自由落体掉下来，不是全速去撞。比如说你姿态是错的，比如说你反过来想怎么办？我不知道怎么翻回来了。那如果这时候你是全油门，你是在时速100撞地球，但是如果你油门收掉，你自由落体摔下来，这一台可能30公尺掉下来都不会坏，真的不夸张。因为等一下看有一个从30公尺掉下来，螺旋桨坏掉而已。对，所以如果你真的，当然啦，因为我们这一台是有一键刹停的，所以你觉得你还在很高空，你先按一键刹停，它会拉正。但是如果你觉得你离地面也蛮近的，然后你也不知道该怎么救了，你就宁愿先连按2下让它断电。你油门不管什么位置都没有差，你就是右边这颗按钮连按2下，它就会直接停转。所以如果炸机的时候也是连按2下停转，才不会让马达烧掉。然后我们传统的穿越机，我们炸机的时候只要卡到草太久，然后你没有停转，它也是烧掉。对，所以先记住第一步呢是按2下它才会烧掉。那我觉得像我们那个101的飞手啊，也在群里面叫茶叶蛋啊或觉知，他们在起飞降落的时候，他还是用空拍机模式，因为他觉得很平稳。这一台呢如果你用 M 模式起飞的时候，当然第一步你的像模拟器大家应该都玩过，就是你的左边要先往下收油门，对不对？右边连按2下就会怠速，然后左边往上推才会飞起来。但是因为这一台出厂的时候有一个东西叫 IMU， 就是它是侦测机身水平的，没有校正的很好。
所以你在那个 M 模式下，它是把 IMU 关闭的，所以你在 M 模式起飞的时候，你只要轻轻的往上飞啊，它是会往前冲。大部分的飞机是往前冲，所以我意思就是，如果你用 M 模式起飞的话，你就要一鼓作气的先推，对，直接先推高，不要这边慢慢的，它就开始往前冲出去了。因为它的 IMU 就它今天水平侦测没有校正的很好，所以如果真的想要先玩 M 模式起降，还有在我们的眼镜选单里面有一个叫 IMU 校正，你一定要先做那个东西，然后再用 M 模式起降。不然呢，你就交给电脑，你就是用空拍机模式起飞，然后拉到一个可能50-60公尺或者够高的地方的时候，再切 M 模式。所以像我目前做法，我一定都是先飞高再切 M。对，然后群组里面有另外一个炸掉，这次影片没有弄掉，他是一进 M 的那一瞬间，他忘记他右手是往前的，他就刚好那一瞬间他是手是这样子的，所以他一进去 M， 然后飞机马上往前翻，然后往前冲。对，然后因为他当时又离地太近，他大概离地只有8公尺。所以它8公尺来不及反应，然后就亲到地球了。对，所以如果当时再高空一点的话，你会发现，往前冲，马上就把它拉回来就好。对，所以我都会建议，反正第一步啦，以新手来说，一定都是先飞高，然后再切 M 模式。然后除非你真的非常熟悉，然后摇杆有放松了，然后 IMU 有校正了，然后才用 M 模式起飞跟降落。对，但是以目前我们觉得比较安全的作业方式都是。即使你摇杆是松的啊，你飞到你面前，我通常都是耳朵听到声音的时候，我就按一下一键刹停，或者我切 N， 然后就可以把眼镜翻起来，然后看着它，然后用正常模式降落。对，所以我目前降落都是这样，因为我们都知道 FPV 这一台虽然它的角度可以透过那个滚轮去调上下了，但是它的角度还是没有到很大，所以你的正下方还是看不到的。所以以安全的方式来说，还是目视它降落比较安全。然后我们这一台就是非常方便，它至少悬停的功能，一般的穿越机是没有办法目视，基本上没办法目视降落的。你在眼镜拿起来的瞬间就摔掉了，所以他们就只能飞回来的时候，所以大部分你看他们传统的 FPV 飞回来的时候，一定都是朝自己这样飞回来的。然后看着自己都没有什么东西的话，就看着，因为你可以看到自己可能坐在路边当孤独老人，然后坐下来的时候，然后因为你刚飞回来的时候，你已经看到你周遭没有什么小朋友、狗狗什么，然后才这样降落在自己面前，大部分都是这样降落的。不像我们空拍机，像我以前的教学就教说要维持良好习惯，就是看着尾巴看着它去降落，对，所以看着它空拍机降落比较好。好，那我们先来做影片的炸机分析好了。这个第一段呢是我自己的，前半段呢都是被高压电塔暗算，我觉得这个其实是有些程度来说是可以避免的。所以其实我在飞行的时候，我眼睛会先看这附近，看其实我在飞，我已经有看到这边有一个电塔了，跟这边有一个电塔。我就已经要开始有警觉心了。然后我们看接下来发生的事哦。起线的时候，其实你看前2条，我这边我都还有，这条我有看到，这条我有看到，但是我不知道下面这边其实还有一条。哦，真的耶。这边还有一条，跟这边还有一条。这个叫运气好，这是我飞的，这是运气好，真的是运气好，因为你即使看到也来不及闪。对，所以这就是运气好而闪过的。对，但是我觉得我接下来的一个步骤蛮重要，因为我知道我已经可能深陷在高压电线当中了，所以我的做法是，你看我先停住之后呢，我先没有拉高什么，我先原地转圈看说到底还没有线，然后看到然后这时候其实我这时候还在观察说我到底线在哪里，然后看好之后呢，然后才慢慢的飞出来。因为有些人一看到之后，他就先紧张，马上往上冲，然后可能又再撞一次。然后这是另外一个网友的，我觉得他有点不应该，因为他的线更明显，但是他还是撞上去了。对，所以他就直接这样给他装上去。其实我们在飞的时候啊，你仔细看前面，它已经有看到电塔了，所以我觉得，我意思是说，某种程度来说是可以避免的。你看，就这么大的字，我这个时候我已经会先按一键刹停了，然后他还继续冲，所以这就是他的错了。我的那个比较不算，我的那个他太多条，但是你看他的电塔这么明显，对，所以他就直接撞上去。然后下一个是我们群内的。我觉得这个更可怕，因为这个是根本看不到，这真的没有电塔，好像在这里，这边这是一只电塔，然后因为这画质没有很好，他LINE传给我的，然后他的影片就中断在，我看隔放才看到，这边有，你们看这边有2条线的，但是这边还有2条超低在这边，然后他的影片就到那边就中断了，他就真的是撞那电缆，然后他掉在那个对面，然后他是开车过去捡，然后有捡到。所以可是它是一撞击那瞬间，它螺旋桨就已经停掉了，因为你在 N 跟 S 模式下撞击的时候，你螺旋桨会自动停转，所以不用担心说什么烧掉或什么的。
对，但是 M 模式下它撞到它是不会停的，所以它撞到的时候就变自由落体，从30层楼然后掉到草地上，结果什么东西都没有坏，好像坏螺旋桨而已。对，其实它没有那么不耐摔啦，它是人走过去捡。对，它是从刚那个高度，因为它影片损毁，不然应该可以看到撞击那一秒。但是它那个是真的看不到，那就是倒霉。对，所以我们在飞之前一定要先检查这附近有没有电塔，这是蛮常见的炸机，跟空拍机也一样，空拍机通常也是这样摔的。那再来接下来你看到就是爱玩或是爱钻洞而撞的，像这个呢就是它就直接飞去撞左边这个柱子，但是也是螺旋桨歪掉而已。然后这个呢也是飞。对，然后这个好像也差不多。你看它是后来拉高，它原本可以过去的，它是后来把它补一下油门，然后上去撞树。好，我要讲的是，其实这一台的动力蛮好的，但是你要做出很精准的判断。然后在眼镜里面呢，有一个选项叫中心点，我都会把中心点打开。中心点打开用意就是你在飞行的时候，你要瞄准过这个洞或者过这个门的时候，你把那个中心点就是画面中荧幕中间的中心点要对准你那个洞，你就可以知道说你过不过得去。你没有开的话，你可能快碰撞到你才能用猜的。所以我都是开的那个中心点，随时瞄准说，我过不过去那个东西。那如果过不去呢，你就要赶快判定说要赶快瞬间拉高，因为它动力是真的很好，你要拉高基本上都拉得过去，不像空拍机，你觉得要撞的时候拉高它会延迟，所以你根本拉不过去。但是这台是拉得过去，要不然不是拉过去就是按一键刹停，就只有这两种。对，所以我会建议把画面中的那个中心点把它打开，它一个小小的十字，然后再来我们来继续看一下，这个就是最后他决定拉高，然后去撞树。那这个也是，哇，直接撞树。那你听着马达，这是 M 模式。对，那是 M 模式，那是 M 模式。你看到他撞了，我要讲的就是撞上去之后，其实马达不会停，你听那个声音。对，他一直想要修正，所以那个其实蛮可怕的。就是如果真的当时有人的话，真的很可怕。这个很不应该，我还是不知道他怎么撞。这是那位先生，这个大概3秒钟前就知道会撞了。可是后来你是没有摔，对不对？我那时候没摔，有一个东西断掉而已。对，这个很明显啊，这个直上去的。对，砍了一下树之后，因为你是 S 模式或是 N 模式，所以它会自稳。对，但是 M 模式它会就是乱翻。然后这个就是，然后再来要讲的是，我们等一下会说到，你翻滚的时候反过去一定要收油门。如果你是假如你这时候时速50往前飞，然后你决定说，我要来个翻滚，可能往前推，然后你没有收油门，变时速50，加上你原本的重力加速度，变时速在80往地球冲。所以呢，刚开始玩就是特技的时候，你一定要记得，反正你要翻滚的时候，反过来往右翻、前翻或是后翻的时候，你都要左手油门都要收掉，或左翻也一样。那你没有收的话，就会像下面这些画面一样，它就是全速的时候，它加速往地球撞，他连怎么摔都不知道。你看翻没有收油门，还是直接下去。然后这个是太低空在玩特技。这几个太快了，再看一次哦。有没有全反，然后全速往地球冲？然后这个刚刚那2样摔，大概都是离地10几公尺，所以你要按一键刹停也是来不及的。然后这个刚后面一个有泥土，大概离地我猜只有不到10公尺，很低的时候这边玩特技，然后就翻掉，然后就撞地球。其实呢，如果是有经验的 APV 飞手，你反过去的时候，其实你补油门都是拉得起来的，因为它的动力是很瞬间、很及时的。但是因为新手没办法这样，你光翻过去还想说，是反的吗？是天空吗？还是地？在想的时候已经撞到了。但是你在高空中你是有机会去，因为它至少反过来的时候，你快要有将近3秒才会撞到地面，但是这么低的时候，你大概只有0.5秒。所以其实我们等一下有些飞手飞久，它那叫肌肉记忆。肌肉记忆就是说，你知道你的右手往这边几秒钟的时候，就是这是一个动作，变成你知道你往右边几秒是可以完整翻完一圈，因为你推太久会可能翻成1圈半，那你推一下可能就转到48，还没有过去，
所以你飞久了才会说，我们要练那个叫跟手，跟手就是我们可以去调，像最近有人在讨论里面那个 rate 那些设定，那就是设定说你推到底的时候旋转的速度有多快，但是这是完全因人而异，就是那没有标准答案，你自己飞习惯就好。所以我们飞久了，如果你把那个 rate 值跟你的手很习惯的话，你就知道说，我手往右边大概这个时候可以翻完一圈，然后大概这样，然后回来是2圈，所以这真的只能一直练了，对。然后要记得，就是你只要在够高空的时候做这件事，就不会有那么危险，因为至少你反过来的时候，你看到水平线不对，你可能要再多翻一点，然后才会拉正。那我们做高空的时候，是设定大概40-50公尺。对啊，40-50公尺就蛮够的了。这个是慢动作连摔，对，后来变这样。然后这也是太低，然后可是他后来有拉起来，可是刚刚亲了一下地板。啊，这个可能大家看过了，你看不知道水平线啊，反过来，那你听着马达，然后就烧掉了。然后这个是 M 模式降落的时候。然后这个还不切，然后就翻掉了。它 M 模式其实，我们的穿越机有个叫 Air Mode， 然后应该说所有的穿越机会玩花式都会开这个模式，像 DJI 预设也是开启那 Air Mode。Air Mode 就是当你在你的油门收掉的时候，它会维持这个姿态，姿态就是它比如说是45度或者是水平的，你即使油门收掉，它其实还是在电脑还在帮你运算，让你。如果比如说风这样吹，但是因为你没有下指令跟他说我要往后的话，他会自己去补，它自动补成这样的，就维持这个姿态。不管是可能这时候侧风过来，然后它会维持一样这个动作，那叫 Air Mode， 那是一个很聪明的一个演算法。但是普通穿越机也有，但是 DJI 的这个 Air Mode 做得很灵敏。代表说你落地的时候，因为落地的时候它里面一个侦测，那叫 IMU， 就是那个侦测机械角度，它会被震动到，它一震动到之后，它又想要修正，所以它一落地的时候，它会这样弹，这样乱弹，然后就这样翻掉。所以目前好几个摔掉，有一个大陆影片也是降落的时候，前脚先亲了一下，我记得流出的第一个炸机影片好像是有一个人降落的时候，然后他弹了一下，然后就往前暴冲，然后就掉到港口里面，然后那也是降落的时候用 M 模式的关系，你没有。所以我们通常玩穿越机降落的时候，我甚至接近地面的时候，可能离地20公分，我就直接按2下，直接让它断电，因为这样摔不会坏啊，就是你真的这样摔是不会坏的啊。所以你宁愿降落的时候快到地面，就是你目视啊，可能10几、20公分、30公分，就直接按2下让它断电就好。对，你不要就是慢慢的想要什么收油门，像它只要一碰到地，它就反弹，然后就开始这样就开始踢笑。所以刚刚这个人就是他想让慢慢的飞回来嘛，他把它当传统的穿越机飞，然后因为一落地的时候他就开始就是乱弹，所以那叫 Air Mode 的关系，但是那关不掉。它的用意就是让你在比如说你在刷楼的时候，它会自动维持这个角度。那如果你不开 Air Mode， 基本上是没有办法做那些翻滚的动作。好，所以这个就是离地太近的时候降落，然后就翻掉。对啊。这时候它就应该断电了，它就没断，然后就开始翻掉了。然后它还没断电，它用手去捡，这超级危险。你看这个，你看降落要降落咯，弹，开始挖地瓜。对，所以影片没有了，这个就是很完美的示范，就是说它会开始。弹，然后就开始，他电脑会想要修正，他一修正就开始乱弹，然后乱弹，然后因为这一台的重心比较高，所以它是会翻过去的，因为一般的穿越机重心没这么高，对，所以就是记得降落的时候就赶快断电了。所以降落还是用空拍机？对，那最安全的就是用空拍机模式降落，对。像我通常比如说到这边我就已经断电了，它还不断，对，所以就是说。以起飞跟降落还是用空拍机模式，我觉得是最保险的，对啊，而且像这一台，其实这一台是可以支援手接，虽然不建议这样做，但是如果你真的在悬崖边，你还是只能用手接，因为它的感应器都在前半部嘛，它的下视觉有什么都在前方，所以你只要飞到你大概一定是眼镜拿起来，然后飞到你面前的时候，手轻轻的抓住捏紧这边，这一台千万不要试着去翻滚，你根本翻不过去，它动力大概比雾还要强，所以你不可能这样翻滚停机的，你一定是抓好之后捏着，然后先。我通常会抓，因为这边有个凹槽，我就手刚好这样扣着，以防它这样喷出去嘛。我都这样扣好之后，你的手只要不要遮到前面这半截，然后你就
就跟当空拍机往下压3秒，对，它就会关掉。但是当然这个只有逼不得已的情况下用，而且一定手举高的情况下接，不要让它降到这个高度，然后这样去抓它。如果这时候不知道 K 笑，就这样就过来了。所以通常都降到这个高度，然后用手这样去接它，抓好之后，然后左边摇杆往下压3秒就可以。但他没有办法手持一起，对吧？没有办法，没有办法。等一下，我接个电话。喂，你好。我先讲一下，就是我们非 M 模式，它真的转弯的方式啊，跟任何你的概念，基本上要全部把它丢掉，因为跟你非一般自稳模式真的完全不同。我先讲，就大家稍微这样想象好了，你的右手的用处是控制，你就想象你的右手摇杆就插在这个飞机上面，你的右手摇杆控制就是它的这个角度而已。然后一般我们飞空拍机的时候，你是右边是控制它的，就它就可以移动嘛，对不对？但是你在 M 模式下，真的想象这是一只你的摇杆就插在飞机上，控制它的往前跟往后，往左跟往右。然后它另外一个诀窍呢，就是你们在飞行的时候，左手的摇杆的油门基本上是动的蛮少的，你只是把它 hold 住，让它的高度维持一定高度而已。所以你的左右转呢，其实完全都是靠你的飞机在转的。大部分的，比如说即使左转呢，左手只会动一点点，但是呢右边反而动的比较多。所以它的教学的里面大家都有教过，就是它的，如果你有专心的去跑它 M 模式的教学的话，它有教你说你的右个摇杆其实转弯时候是2个一起往右，2个一起往左的，但是这个的幅度就是要自己去领会的部分。然后很多人问说，到底就是 FPV 要怎么刹住？因为空拍机就是2只手放开就会停住嘛。但是如果以 FPV 来说呢，反而你刹车的时候左手的油门不能放，你要调整的是你飞机的角度，等于说你要刹车要自己这样往后拉。所以如果你是往前飞的时候，大家最常问我的问题就是到底怎么往前飞？那一切 M 模式都一直往上喷而已，然后都不知道在干嘛。其实是因为你的角度没有往前倾斜。然后另外一个很重要的是你镜头的角度，如果你要飞 M 模式，至少要在20度左右。如果你的角度没有，就是你镜头没有翘得够高的话，其实是完全飞不了 M 模式的。因为大家等一下可以观察一下，你在 M 模式下的时候，它的镜头是固定锁在一个角度的。那为什么会往上翘呢？因为0度是平的嘛。可是你往前飞的时候，你这样不会有速度。飞机要有速度，一定有倾斜角。那你倾斜角，如果你的这镜头不够翘起来的话，你只要一往前飞，全部都只看得到地板，你不知道前面有什么东西。所以通常都会接至少20度。20度，这也是为什么它飞机设计成这个很畸形的形状，它就是为了让你在高速往前的时候，镜头是可以往上翘的。所以你看，如果镜头把它调整成20度的时候，你反而是要往前飞，然后刚好水平线才是平的。因为我们的穿越机很少在什么像我们空拍机会倒退飞啊或侧飞，其实穿越机没有这些，穿越机都是靠往前飞，但是它去改变它的拍摄方式。那你在飞行的时候呢，一定就像我讲的，大家第一步在模拟器里面，我有一次飞了半死，然后不知道自己在干嘛，就后来发现我角度是0度，我就觉得奇怪，怎么飞都飞不快，然后发现我这角度设定错了。所以第一步要先检查你的角度，大概如果你飞得蛮快的话，都会用到甚至25、28甚至30度。那你不会飞那么快的话，可能15到20度左右，所以一定要像翘翘的，等下起飞之后画面才会是正常的。那我们的 N 跟 S 模式，它的那个云台会自动上下的稳定，所以 N 跟 S 模式的话，基本上不太需要动它，因为它的画面永远是水平的。所以有时候我们在看别人拍出来的画面，到底要怎么知道说它是 M 模式还是 S 模式？你就看它的水平线有没有变，因为唯有 M 模式可以有这种俯冲的感觉。那 S 模式就是飞得很快，但是水平线永远都在，比如说水平线永远都在画面的中间，它不会因为往前冲的时候水平线变少，或者就地平线它不会因为地平线变少或者变高。但是如果 M 模式的话，它地平线就会一直改变，那就是因为它的镜头的角度是锁定的。好，所以刚刚讲的就是你要刹车的时候，反而是油门都不会变，因为如果你油门收掉，它是掉下来，它那不是要刹车，那叫掉下来。那如果你真的要刹车的话，反而是右手往后拉一点点。然后往后拉之后，你觉得速度好像你看画面好像没有在前进了，那再把右手往前推。其实就像我讲的，你就想象你是右手摇杆插在上面，所以你要刹车的时候，反而是先往后拉一点点，然后觉得差不多停住了，然后再往前推一点，让它变水平的。所以然后这时候你再去专心控制你左手的高度就好。所以在飞行的时候，大部分时间左手都是稍微含着一个角度往前的。然后反而是靠右手去控制，等于说你的速度其实是靠右手控制的。那当然，像它广告所标示的什么飞到时速140、160啊，那个基本上是飞机的角度会在
基本上快要这么斜，所以当然这个要小心，就是如果你的 M 模式的话，你推太多就会变成，等一下我按到，你推太多会变成过水平的话，就变成全油门是这样子往下冲了，所以你想要飞很快的话，你的角度其实是差不多调到你觉得蛮倾斜就好，然后这个时候呢，在左手的油门可以推到最快。就是你往前一点点，或者往前要够斜了，然后左手要推到最快，但是要小心，就是你不要推过头，就变成朝地面冲。对，所以你就想象你的右手就是控制飞机的这个叫姿态就好，然后反而左手是它的那个马达的出力。对，这跟空拍机一般的应该叫什么自稳模式也不是，就反正空拍机模式是完全不同的。然后真的转弯的时候，就是可以它会两只手都会动到一点点。这有点难形容，但是真的只有飞的时候才知道。然后在做一些翻滚的时候啊，像其实刚刚有稍微提到的，你只要地平线是反过来的时候，这时候绝对要收油门，不然你不收的话，你的应该说还是翻得过去，可是你的圈会变成这么大一圈，而不是在空中这样原地翻一圈，然后再继续飞。因为原地可以翻一圈的原因是因为你的油门有收掉，它这时候才不会往下掉。所以都是反过来的时候收油门，然后翻过继续翻，然后再补油门。但是这都是像我讲的一瞬间的，它都是像这样一下往右，这个有点累给我看一下飞不飞得起来啊？好像有点困难。好，非常困难，太累格了。好，比如说这时候前滚翻的时候，往前，然后如果不够的话，赶快修正。这是为什么要先留高度？预留高度的时候，你才可以知道说自己到底在干嘛。然后大家常看什么刷楼啊，其实就是往下先俯冲的时候，快到地面的时候，然后右手把它拉平回来，然后再把油门补往上。反正任何翻滚的时候都是，比如说我现在右滚翻哦，是收油门的，然后转完之后再左手再补油门回来。那如果是前滚翻也是一样，是这样子翻。它在补油门，但是像我讲的，这个模拟器跟我实际上的设定又不太一样，所以呢，我是很难的去说，用实际跟你们讲的去讲说，到底要多久？因为每个人的手感跟每个人的那个 rate 设定都不同，但是概念就是说，只要任何地平线、水平线是反过来的时候，然后油门一定要先收。目前有没有什么疑问？那请问您说的设中心点会不会比较控制？中心点？就是如果你说设中心点，如果是在 M 模式的话，那中心点在那边的话，会不会？不会，会比较不好控制，因为它摇杆会回弹。所以你在飞 M 模式的时候，它会回弹的关系，因为你没有把它放松掉，变成你手其实是要出力去抵住它的。对，所以不会比较好操控，但是比较安全。对，然后其他有几个比较常用的翻滚，我等一下实际你们在练习的时候再跟你们说，因为用这萤幕投影出来太累格了，你们也看不出个所以然。对啊，好，那我们等一下就可以拿眼镜啊，拿出来练习，给大家试试看。那我